我在十字路口停下来等你，希望你会跟上来询问。我在小声告诉你，这里是我生命转弯的地方。很久了，我仅有的梦境迟缓地自黄昏的橱窗里浮现，你正飞快地奔跑，我跟在后面，捡拾你一路遗落的珠宝与首饰，把它们一一抛入相互撕扯的浪里。而且月亮偌大地自海面升起，一朵云饱蓄的月光沉降，和平地洒下银色的雨水。你手指着，喘息。曾经一个小孩在那里走失了。是啊，我想是你叹息的潮水掩去了他身后的足迹。于是我们沉默着互道再见，仿佛你是遥远的一道霓虹亮丽，在西门闹区复杂喧嚣的巷弄里沉默着。我坚持只是沉默，不告诉你曾经我在生命转弯的地方。